工作人员将萃取出来的菌液放入冷冻，等到需要时再将微菌虫进行回温解冻。这里是林口长庚医院微菌治疗中心。由于国人饮食习惯逐渐西化，加上食品添加剂及环境等因素影响，国内发炎性肠道疾病盛行率上升六倍之多，因此长庚医院积极发展微菌治疗技术。林口长庚医院微菌治疗中心主任李伯贤表示，这就像生态工法一样，将好菌植入病患的肠道，以改变肠道环境。目前已经完成超过200例治疗，成功率达到90%。其中一名每天拉肚子超过5次的女大学生，在接受大肠镜微菌治疗后，排便次数恢复正常，开心享受校园生活。非常多的疾病是跟我们肠道的微菌虫失衡有关。那肠道微菌虫不平衡，很多坏菌太多，所以就会导致一些临床的症状，包含拉肚子啊、肚子痛、血便啊，还有就是困难梭菌的感染，所以病人就会反复的拉肚子、肚子痛、血便。那这最主要跟长期的抗生素使用跟免疫系统不好有关系。那我们一般抗生素治疗14天啊，大概成功不复发的机会只有30%。但是如果我们像用生态工法的方式，我们把好菌种进去那病人的身上，那改变整个肠道的生态系，一次就有90%多的一个成功率，所以可以大大的减少医疗和支出，那增加病人的生活品质。李伯贤进一步说明微菌治疗流程，病患只要侧躺30分钟就可以完成。现在微菌治疗的流程，如果通过大肠镜，我们就是把解冻好的微菌液透过大肠镜的方式植入到大肠的近端或者是末端的小肠，植入后病人就右侧躺30分钟，让我们这些好菌的菌液可以完整的分布在大肠里面，然后病人就可以回家，然后正常的生活跟饮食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简单、安全、有效的治疗方式。不仅治疗困难梭菌等肠道疾病，国外研究更发现，透过微菌虫植入，甚至连自闭症、帕金森氏症等大脑相关疾病都可以发挥治疗效果。因此，林口长庚医院特别成立微菌银行，希望有效维持微菌虫数量，以随时支援临床治疗需求。捐赠来源目前主要以30岁以下的健康年轻人及大学生为主，其中甚至有所谓的超级捐赠者出现。第一个是你健康的年轻人，那最近没有使用过什么抗生素，那没有家族遗传性疾病，没有家族有癌症的病史或自体免疫的疾病，那当然你要最近没有什么旅游史，那这样子就可以是一个合格捐赠者。但是你来之后还要经过一些抽血粪便的检查，才可以成为合格的一个捐赠者。这一个人他在这一次筛检在捐赠的过程中，他对不同个案每一次都是成功了，那基本上就叫做超级捐赠者。哇，我们因为我们在我们的 donor screening， 还有我们 target 是大刚刚讲健康的大学生，在这个我们过去的经验里面，确实有发现到几位大学生哦，就是他真的就是超级捐赠者。李伯贤主任表示，捐赠一次可以运用2次治疗，接下来微菌治疗中心将上线，希望邀请更多人成为合格粪便捐赠者。医师也呼吁民众要养成均衡饮食的习惯，让体内肠道培养更多好菌，才不会吃出一身疾病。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